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我是你们的疗愈师 Juice。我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占卜的主题是关于大家的恋爱运，然后呢，帮大家看一下你们的下一个恋爱对象或是正缘是否已经出现在你们身边了。最后呢，我还会根据所有的牌来看一看大家走入婚姻的概率到底有多大。我呢会用易经来帮大家看恋爱运这一块，看看大家近期或者接下来半年以内是否会开启一个比较顺畅的恋爱运，然后需不需要提防一些烂桃花之类的。然后呢，我会用塔罗牌帮大家检测一下你们的下一个恋爱对象，或者说正缘是不是已经出现在身边了。你们是不是已经遇到过，或者已经知道这个人的存在了？然后我还想在这里特别解释一下，就是关于你走入婚姻的几率有多大这个问题。这里的婚姻不是指那种用一张纸来判定两个人是不是已婚关系的那种所谓的已婚状态。我觉得婚姻它只是一个名词，我们给予了它一些特殊的意义，所以才特殊。所以现在嘛，已经是2024了，我想通过问这个问题来帮大家解答的答案是：你是否会跟一个人长相厮守？这里既不是互相捆绑，也不是受社会压力而走在一起，而是两个人真心愿意共度余生，因此彼此的相处模式是非常舒服的。这个才是我想要为大家回答的问题。我今天也为大家准备了4幅画，请大家通过直觉选择自己喜欢的古画。如果想要更精确的解读，我欢迎大家找我1对1占卜。好了，那就让我们开始这场心灵之旅吧。欢迎第一组选择西山行旅图的朋友们。这幅画充满了自然的壮丽和人生旅途中的种种起伏。选择它的朋友们可能内心深处对大自然的力量和对生命的哲理都有着非常独特的见解和共鸣。我能感觉到这组人中 INTJ、INFJ、ISFP、ESTP 可能会偏多。如果有被说中的话，欢迎大家在弹幕中发1，然后或者可以在下方留言哦。现在我们根据易经的卦象和塔罗牌来探讨你们的恋爱运。首先，第一张是易经的无妄卦，这个卦象象征着顺应自然，保持纯真。这意味着你们需要在感情中保持真诚和自然的态度，不要被外界的压力或者说期待所左右。你们的真诚和纯净将会吸引到同样真诚的人。第二章是易卦，易卦象征着增长和收益，暗示你们的感情生活即将迎来积极的变化和增长。这个卦象表明，像我前面说的，你们的真诚是会得到回报的。在接下来的半年以内，你们的恋爱运都会有所提升，而且遇到烂桃花的概率应该会很小。第三章是升卦，升卦象征着进步和提升，跟前面的是很像的，就是说你们会总体处在一个上升期。这样，对于已经有伴侣的朋友来说，感情可能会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内变得更加稳固。然后呢，对于单身的朋友，就是你们可能会发现身边突然之间多了一些你可以考虑，或者说各方面条件还不错的人，然后也不一定说一定要跟这个人马上开始谈恋爱，而是说遇到一个你觉得可以逐步建立起深厚感情的一个人。所以综上所述，易经卦象就是表明你们的恋爱运其实马上就要开启了。然后呢，就请大家要把握好未来半年以内的机遇，保持真诚还有自然。然后呢，
在偶尔也可以稍微为感情付出一些实践，不是说无偿的付出，或者说讨好另一个人之类的，而是去做一些你以前没有想过去做的一些，比如说增加浪漫感的事情啊之类的。总之，你们的这些积极的付出是会给你们的感情生活带来非常积极的回报，以及非常积极的变化的。OK， 然后现在我们来看塔罗牌。首先，女祭司逆位这张牌表明，你们中有一些人在感情生活中曾经感到过迷茫，或者说困惑，也有可能是现在。因为这张牌代表的是直觉和内在的智慧，所以这个智慧和直觉所导致的结果可能是一种长期的状态。然后这里其实是暗示你，就是说你自己经常会忽略掉自己的感情，然后你也会不去相信自己的直觉，会被外界的声音所干扰。所以这张牌其实是建议你们要重新去连接自己的内心，信任自己的感觉，这样你们就更容易去识别出这个正缘的出现，或者说识别出这段关系对于你来说到底是有好处的，还是说是有毒的。然后其次是正义的正位，正义牌象征着公平和真理，这表明你们在感情中也是需要保持一个客观的态度的，只有这样才能做出一个明智的选择。不过我觉得这个用互联网词汇来说，就是请大家千万不要恋爱脑，我觉得你们这组人是有这个倾向的。然后你们在感情上的一些判断啊之类的，如果一旦恋爱脑，你们就会马上失衡，你们是很容易失去理性的一群人，因为你们好像会经常习惯性的去忽略自己的心声，你们会花很多时间去营造一个就是岁月静好的这种表象，然后呢去忽略掉自己内心中真正的渴求。然后最后一张牌也非常有意思，宝剑四的正位。宝剑四正位代表的是休息还有反思，所以如果你们目前生活特别忙，或者说你们目前感情生活没有特别顺，或者说你已经单身很久了，然后呢一直就是通过各种方法都发现没有找到特别适合自己的，这张牌其实是建议你近段时间，就是接下来的1个月2个月左右，会需要去做一些休息，然后呢做一些反思。因为你们在忙碌的时候，在这种焦头烂额的时候，你们的直觉和内在的智慧其实被你们自己屏蔽掉了。如果你们想要重新获得这种力量，这种清晰的思维，这种充满智慧的大脑，你们就是会需要去好好的给自己的大脑放一个假。然后呢，接下来不管遇到的是感情上的挑战也好，生活、事业、学业上的挑战也好，我觉得你都会更加游刃有余。所以结合一下这3张塔罗牌的信息，我们可以感觉到就是你们的正缘目前应该还是没有出现的。你们在感情中还需要有更多的思考和调整，然后呢，命运之轮才会把你们2个转在一起。就是你们2个人的命运如果想要开始交织，那在交织之前，你们必须是准备好的状态。这个其实非常合理，因为你想一下，有一些人没有做好准备就投入一段感情，那只能是草草收场，或者说就是伤害彼此。所以这边给你的建议就是，请你们花一点时间，让自己的生活变好，让自己的心灵更加舒适。在这种情况下，投入一段感情也好，去开始一场新的生活的冒险也好，对于你来说都会是更好的。如果你没有调整好，然后错过了接下来半年的这个窗口期的话，可能会再需要等1年以上的时间才能会有这么好的一个恋爱运上升期。所以我觉得大家要稍微
努力，就是如果你们真的很想要脱单的话，或者对于那些已经有对象的人来说，如果你想要跟这个人长久的走下去，接下来的半年非常的重要。如果你们接下来半年没有发生任何感情上的提升，还是存在诸多让你不舒服，或者说让你感到非常的无力、非常疲惫的状态之下的话，我也不想把话说得太绝，但是有时候两个人的命运交织了一段时间之后，就不需要再继续交织了，因为再继续交织下去就会变成纠缠，纠缠可不是一个好词。OK， 所以呢，综上的话，你的卦象和牌面信息显示的就是你们接下来半年恋爱运会变好。然后呢，我希望你们这组人可以继续保持一个真诚和自然的状态。我请你们要相信自己的直觉，然后呢，不要恋爱脑，然后呢，即使生活再忙碌，也要给自己留时间做出休息或者说反思。然后呢，这样的话，你才能重新找到自己内心的平衡。所以，关于找到一个合适的人并共度余生的几率这个问题，我根据目前的占卜来看，你们这组人的几率大概是在70%左右，所以还挺不错的吧。不过我很好奇大家的反应是什么，请大家在弹幕中发1，如果你觉得这个几率非常的高，出乎你的意料，请大家发2，如果你觉得这个几率跟你想象的差不多，然后呢，发3，如果你觉得这个几率太低了，超乎你的想象。好的，然后在心理学上，我们也经常会提到一个吸引力法则的概念，就是你所期待的和相信的，会自然而然地吸引到那些相同频率的人、事物。所以，请大家一定要保持积极的心态，然后要信任自己的未来会越来越好，然后呢，在感情上呢也会越来越顺利之类的。好的，那就是这样，祝福大家，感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请大家记得关注我的频道，也给这个视频多点赞、多转发和收藏。我们下次再聊。欢迎第2组选择这幅潇湘卧游图的朋友们。这幅画充满了宁静与悠远之美，展现了山水的自然和谐。选择它的朋友们，可能内心深处对这种平静和稳定是非常有独特的向往的。在洗牌的时候呢，我也感受到了你们内心的这种稳定，还有对这种平和生活状态的渴望吧，可以这样说。然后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可能大多数是 INFP、ISFJ、ENFJ 和 ISTJ。如果有被说中的话，欢迎大家在弹幕中打1，或者在下方留言哦。现在让我们一起用塔罗牌和卦象来探讨你们的恋爱运。首先，第一张是家人卦，象征着家庭和谐与团结。我觉得这张牌想要暗示的其实是你们内心对这种家庭的稳定和对亲密关系的和谐是非常注重，而且非常渴望的。然后在感情中的话，你就是非常期待和期望可以能建造一种和谐温馨的氛围，这是一种偏向于家庭之间的这种氛围。所以呢，我觉得你们会通过你们的吸引力吸引到同样重视家庭的人。所以我会鼓励你们去散发出那种对长久稳定关系的那种重视的态度，就是相当于是散发出一种能量，然后这种能量呢，就会跟同样重视长久稳定关系的人发生一些能量上的交换，然后呢，使你们更容易遇见或者说走到一起。我觉得这一点是比较重要的，
因为我知道现在很多人就是出于各种原因吧，他们就是会挂在嘴边说，哦，没有，我对这段关系没有什么特别的期待，或者说我们就是走走看，未来会发生什么我也不知道，就是类似于这种比较随意的态度，就是即使他的内心是想要追求一段稳定长久关系的，但是他嘴上依然会这么说。可是这样的问题就是你就会散发出这样的能量，然后呢，你的这种能量就会吸引到那些真正的玩咖，那这就有点得不偿失了，我觉得。所以我觉得你们这一组人，虽然由我看来，你们的恋爱运其实一直都处于一个比较好的状态，其实只是你们中的一部分人，要么是身边的人跟你磁场都不是很对，要么是你自己散发出的那种能量是错误的，就是不是你真正想要散发出的能量。所以对于这一点的话，我可能会需要你们中的一些人稍微做一些调整，这样。然后我还能感觉到有很多朋友还是单身，其实是因为你们没有主动的去拓展你们的交际圈。我知道孤芳自赏看起来更酷，然后看起来就是更加的优雅，但是呢，如果你的生活圈真的比较狭小，就是这么几个人，然后呢，你的朋友也没有带你去认识，比如说他的朋友之类的，那我觉得就你懂的，这样就是比较难找到心仪的另一半的。你们的第二个卦象是艮卦，象征着静止和反思。这边暗示的是，如果你目前还处于空窗期的话，你可能会需要利用未来2到3个月的时间来调整自己的心态。这里的空窗期是指那些刚刚从一段关系中走出来的人，不是那些一直都单身的人。就是如果你在近2、3个月内刚刚从一段关系中走出来，或者说你已经结束一段关系很久了，但是你还是内心在隐隐作痛，那这里给你的建议是，你需要利用好这个夏天的时间来调整好自己的内心的状态，因为错过了这个夏天之后，你可能就会进入一段比较繁忙的时间吧，然后就会没有时间去真的做一些自我调整。还有就是这个夏天，我能感觉到你们的恋爱运其实是处于一种上升的阶段的，所以如果你能把握好这一段时间，调整好自己的心态，那在夏天结束之后，或者说在夏天快要结束的时候，遇到一个你真的会心仪的对象，或者说我们所谓的正缘，这个概率就会大大增加。因为以我个人的观点来看，两个人的命运会不会交织在一起，很大程度上是看这两个人的能量的振动频率是不是能够吸引到彼此。如果你还是没有调整好自己，就是说还是处于一种孤芳自赏也好，或者说心痛也好，就是如果你还是处在这样的环境之下，或者说这样的心态之下，我会建议你不要太贸然的进入一段关系，因为可能会对你自己造成更深的伤害。然后对于已经在恋爱的人来说，这个暑假你们可能会去一些地方旅游，然后呢，也有可能会参加一些聚会之类的。然后呢，这些聚会或者说旅游的这种事情，都是你用于去反思你们这段关系的非常重要的时段吧。我觉得，就是你们旅游中如果大吵大闹，或者就是非常不和，或者说在聚会的时候发现对方完全就是展现出了很奇怪的一面也好，或者说你不喜欢的一面也好，这些可能都是要么你要去适应，要么你就是要把这些事情当作是一些案例，来作为你以后考量你目前的这个人是不是真的适合你的一个证据吧，可以这样说。然后呢，第3章是萃卦，萃卦象征着也是聚集和团结的意思，就是跟第1章有一点点像，就是你们其实是想要跟一个人长长久久在一起的，
所以你们会需要去散发出这种能量，然后呢，你们也需要多留一些心眼来观察你身边的这个人，尤其是现在正在谈恋爱的朋友们，我根据卦象来看的话，你们在未来1年内，如果你身边的这个人依旧给不到你这种你们可以长长久久生活下去，或者说这个人给不到你那种家庭可以给到你的那种温暖，或者说爱意，或者说接受，就是跟这个人在一起你是开心的，但是呢，缺少了那种家庭之间的那种温暖的感觉的话，我会觉得这个人可能不是真正适合你的人。就是即使你们在一起很开心，你们最后也可能会慢慢走向朋友的关系，就是那就看你自己个人的取舍。如果你想要就是说跟一个类似于朋友一样的人相伴很长一段时间的话，那当然是你的选择。不然的话，我会觉得是说，因为你的恋爱运就是今年会开始上升，明年达到一个很高的水平，到了后年就已经开始下降很快了，所以可能会需要稍微把控一下时间吧，我觉得。OK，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塔罗牌。首先，权杖3正位呢，通常代表的是计划和远见。这边其实是暗示你们会需要在感情中做一些比较明确的方向，或者说一些目标吧。就是这里也不是说你在恋爱中需要打卡做什么事情，而是说你会需要对自己有一个大致的一个目标，就是说假设3年内你想要找到一个跟你非常合拍，然后能在一起比较长久的一个对象，这样子就是一种比较大一点的目标，比较宏观一点的目标。其次是权杖6逆位，这边暗示的是你们在3个月内可能是不会达到你们想要的预期成果的，就是不管是单身的也好，空窗期的也好，已经有对象的也好，你们比如说目前对自己的恋爱有一个小小的目标，但是你们近3个月内达到这个预期的成果是，它的几率是很小的。然后呢，就是提醒你要保持乐观，不要被暂时的困难打败。最后宝剑3的正位的话，就是暗示那些还在恋爱的创伤之中，或者说曾经经历过恋爱创伤的人，就是想要暗示你们是说，你们是时候正视这些情感创伤，然后呢去处理这些情感创伤了。就是我刚才说的，这个暑假是一个比较好的时机，这样子。我们在心理学上经常说情感复原力，就是说面对情感挫折的时候，我们会需要反思，还有调整，才能逐步恢复内心的平静。然后这种复原力在你面对感情的挫折和挑战时是非常重要的。你一旦有了这种复原力，未来不管是什么大风大浪，你其实都是可以，就是说自己能调整好的。然后呢，我也希望大家能够保持积极的心态，信任自己的未来会越来越好。然后呢，这种正能量的想法会让你们在感情道路上，或者说生活上，就是会越来越好，越来越顺利。所以综合一下的话，就综合这些信息的话，我觉得你们大多数都还在等待正缘，只有很少的一部分人其实已经在跟自己的正缘谈恋爱，或者说已经遇见了，所以大家可能还需要再耐心一点。然后你们的恋爱运，就是我复述一下，今年会开始走上升，然后呢，明年会达到一个比较高的水平，但是在明年下半年和后年的这段时间，其实就已经下降得很快了。所以呢，会需要稍微珍惜一点时间，可以这样说吗？尤其是针对那些已经有对象的人来说，如果这个人在未来的1年时间里，你跟他去磨合都磨合不了，我会希望你们能想到这一点，就是我没有想要干涉大家的生活，但是呢，我就是会希望大家就是知道，就是说时间呢比较紧迫，然后如果这个人实在磨合不了，那你可以趁自己恋爱运还是处在一个非常高的水平的时候，去吸引到真正跟自己合拍的人。
然后最后一个问题，关于找到一个合适的人并共度余生的几率有多大呢？我觉得你们的几率大概在60%左右。我个人是感觉这个几率其实已经蛮高了，就是现代社会嘛，很多人可能就是会一直保持单身这样子。不过我真的很好奇大家的反应是什么，请大家在弹幕上发1，如果你觉得60%比你想象中的要高得多，请大家在弹幕中发2，如果你觉得60%跟你预期的差不多，然后呢，请大家发3，如果你觉得60%低到超乎你的预期。好的，那就是这样，祝福大家，感谢观看我的视频，请大家记得关注我的频道，多多点赞，多转发，然后收藏我的视频，我们下次再聊。欢迎第3组选择富春山居图的朋友们。这幅画描绘了富春江的秀丽山水，充满了自然的宁静与和谐。选择这幅画的朋友，可能内心深处对自由、自然以及天地人合一的这种平衡是有所追求的。然后呢，我也能感觉到，就是这一组人中，可能 INFP、INTP、ENFP 还有 ISTP 这些人可能会居多。欢迎有被说中的人在弹幕中发1，或者说在底下留言哦。现在我们根据易经的卦象和塔罗牌来探讨你们的恋爱运。首先，坤卦象征着顺从与包容。对于你们的恋爱运来说的话，这其实意味着你们在感情中经常会表现出一种包容或者说顺从的一面，非常注重倾听和理解对方的需求。这种性格特点其实让你们变得非常的吸引人，而且不是仅仅局限于爱情这方面，友情啊、亲情啊这些方面都是这样，就是大家会很喜欢跟你一起相处。然后第2张是剥卦，这张卦象象征的是变化。其实你看这个字的字面意思你就知道了，这张卦象就是想要提醒你，要剥离感情中对你不友好的因素。这个跟前面的坤卦其实是相结合的，就是你们非常的顺从，非常的包容，但这就导致有一些心怀不轨的人，或者说一些内心中比较黑暗的人，就利用你的这个特点来剥削你，或者说就是对你造成一些伤害这样子。一味的顺从不一定会带来好的恋爱运，反而可能会消耗了你良好的恋爱运。你如果把自己一直困在一些有毒的关系里面，那再好的运势也会在这些有毒的关系里面被消耗殆尽，然后呢，导致你不能真正的找到那个属于，就是说自己的一片天地吧，可以这样说。第3张呢是既济卦，这张牌其实象征着完成与成功，所以我相信你们听完今天的建议之后，是能开始思考这个问题的。然后呢，这边也是有很好的寓意，就是说你们其实能够找到解决之道的。然后呢，如果是空窗或者说单身的朋友，在未来1年内应该是有比较好的机遇去遇到一个比较适合你的人的，这是不一定马上会去谈恋爱，但是呢，会有机会遇到你会想要深入跟这个人去了解，或者说跟这个人深入交谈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吧。总之我觉得你们这群人其实恋爱运一直都不错，然后呢，这个其实是得益于你们自身性格就比较好，所以呢，你们就是给人散发出一种跟你这个人相处会很舒服的这种能量，所以就会吸引到很多人。然后呢，对于已经在谈恋爱的人来说，你们接下来的半年内有一个课题，就是你要分清你目前的关系是剥削型的关系，还是你们之间是相辅相成、互相尊重的关系。这个人到底值不值得你付出？所以这是你们未来半年的一个课题。
接下来我们来看塔罗牌。首先，宝剑9逆位象征着那些正在谈恋爱的人，可能最近一段时间在经历一些焦虑或者失眠。不过呢，不管是因为什么原因导致的这种焦虑，你们这种情况在未来的1个月内都会得到好转。因为宝剑9的逆位就是象征着你从负面情绪中逐渐被释放出来，然后呢，会开始慢慢的看到希望还有光明。其次是宝剑2正位，宝剑2正位象征着决策和选择，暗示你们在感情中可能会面临一些重要的选择或者说决策。这个跟我前面说的其实是有点像的，就是对于那些正在谈恋爱的人来说，你们未来半年内可能会需要去做一些选择或者说取舍。然后呢，对于单身或者说空窗的朋友呢，则是说你们接下来的选择其实会蛮多的吧，就是也不是说10几个这么夸张，但是起码2、3个是有的。然后你们会需要就是保持冷静，保持理性，你们会需要去权衡，就是说这2个选择对于你来说哪一个是更好的。我没有让大家脚踏2条船，或者说怎么样的意思，不要误解了。我的意思是说，你们要就是不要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你把所有的精力都花在去认识这1个人身上，可能会有一点点的不理智。就是你比如说遇到了一个人，你就暗暗觉得哇，这个人跟我好合适啊，那我就以后只跟他一起了，然后呢就断绝了跟所有其他人就是说遇见也好，或者说就是做朋友的机会吧，可以这样说。就是我没有让大家脚踏2条船，不要误解了我的意思。我只是想说，你这个人呢，可能会很快的就是认定一个人，然后付出真心。但是这里有一个很大的风险，就是你不知道对方是不是也是这样的。你认定这个人是好的，你想要跟他长期发展，然后你开始投入这段关系了，可是你们根本就没有确立任何的关系，就是说你们没有确立一个新的身份，没有说你们现在是情侣了，你们可能当时还只是朋友关系，但是你马上就开始付出，那这样就导致你的风险敞口会比较大，是这样的一种状况。你已经跟这个人确立了关系，结果呢，马上被另一个人吸引了，这个是不可以的哦，我希望大家不要这样做。然后最后呢是死神的正位，死神这张牌非常有意思，它既代表着结束，也代表着新的开始，因为这就是一体两面嘛。所以这个暗示是你们在感情中其实马上就要迎来一个比较大的转变了，不管你是单身还是空窗，还是已经在谈恋爱，或者是已婚，这张牌都意思是说你们会马上遇到一个比较大的转变。我不是说一定会马上找到一个心仪的对象，或者说分手或者怎么样的，这里的重大转变是生活层面，或者说是精神层面的。可能是这个人做了一件事情让你对他改观了，就是你本来不喜欢这个人，但是因为他做了一件事情，或者说你发现你对他误解了，他之前的所有的事情你都误解他了，所以你就是迎来了一个非常大的转变。所以我希望大家能稍微留心一点，在未来的半年之内吧。综合这些牌的信息，我们总结一下，就是预计在未来的1年以内，单身或者说空窗的朋友会遇到一些比较合适的人，但是呢，你不一定要跟这些人马上发展出恋爱的关系。我觉得你可以稍微就是保持理性，千万不要恋爱脑。然后呢，对于已经恋爱的人来说，你要么在1年之内会跟这个人来到一个新的平衡点，以一种新的模式相处，不然的话，这个人可能就没有那么适合你，你可能会跟这个人分开。不过我觉得你这里真的不用担心，因为你的吸引力真的很大，你不要害怕，这个人不适合你就是不适合，你马上就会找到一个更适合你的人。然后综合这些信息的话，
我们现在可以回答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你们找到一个合适的人并共度余生的几率有多大呢？我觉得你们的几率大概在80%左右，非常非常高。就是你也懂得现代社会有多少人一辈子都可能就是单身，虽然说这些可能是他们自己的选择，但是我个人的观点是，客观上来讲，如果你真的能遇到一个就是跟你特别合，然后呢各方面都特别好，然后呢你也特别喜欢的一个人，那我觉得难道你会为了单身而去坚持单身吗？我觉得这个几率应该非常小吧。哦，还有一点就是关于前面这个找到一个合适的人共度余生的几率，就是80%。我真的非常好奇大家的反应是什么，请在弹幕中打1，如果你觉得80%高到出乎你的意料，请打2，如果你觉得80%跟你想象的差不多，请打3，如果你觉得80%好低，低到超乎你的意料。好了，那就是这样，祝福大家，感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请大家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然后也给这个视频多多点赞，多转发，多收藏，我们下次再见。欢迎第4组选择《清明上河图》的朋友们，这幅画描绘了宋代汴京繁华的城市景象，充满了生机与活力。选择这幅画的人，可能内心深处对这种热闹、繁华以及人与人之间的互动有着特别的向往。在洗牌的时候呢，我能感觉到 ENTP、ESFJ、ENFP、ESTJ 可能会选择这组牌。希望有被说中的人可以在弹幕中发1，或者在底下留言哦。现在我们根据易经和塔罗牌来探讨一下你们的恋爱运。首先是解卦，象征着解除和释放，这边意味着你们在感情中可能会需要先去解除一些阻碍或者说困境，释放掉内心的压力还有负面情绪，才可能会迎来新的机会和转变。这边的话其实是涵盖了非常多的可能性的，有可能是有一些人还处在空窗期，就是刚刚从前一段恋情中走出来，还没有完全恢复好，所以可能会先需要在未来的2-3个月里把这些负面的情绪都释放掉了，你才能以更好的姿态走入下一段恋情。或者是那些正在谈恋爱的人，如果你真的觉得你目前的这个人跟你没有那么合适，那你可能会需要去解除这些困境，你懂的，就是从这个困境中走出来，因为你是可以走出来的。然后呢，你能在接下来的1年之内重新就是走一个比较算是上升的恋爱运吧，看看能不能遇到更加适合你的人。第2张是大有卦，象征着丰收和成功，所以这边跟我前面的连接起来，就是你们在感情中即将迎来丰厚的收获和成功。好吧，收获这个词不太好，但是你懂的，就是未来的1年你们其实会处于一个恋爱的上升期。然后这张卦象也是表明，只要你愿意付出努力，就是说你愿意去改变你目前你不喜欢的状况，就是比如说你不喜欢你眼前的这个人，或者说你不想要继续处在一个不开心的就是失恋的那种心情之中了，或者说你不想要单身了，就是所有的事情你只要不想要再继续这样下去了，你就是有能力去改变的。然后呢，第3张是坎卦，坎卦其实是代表的是一些考验，就是不管你是单身也好，有对象也好，空窗也好，你目前所面对的生活给你的考验，其实都是在帮你积累经验，来面对生活中以后会遇到的各种各样的问题，不仅仅是感情上的。
所以综合一下，就是你们目前的情感生活是有待突破和提升的，就是你们是想要去突破和提升的。然后呢，只有你们这样做了，你们才能开启自己的恋爱运。就是你们目前的恋爱运是被压制的，别的组的人稍微幸运那么一点点，就是他们的恋爱运是自发性的处于一个上升或者说下降的阶段，但是你们的话不一样，你们是要自己去开启，因为你们被压制住了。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塔罗牌。首先，宝剑五正位表明有一些已经有对象的观众里，你们目前的感情中正在面临一些争执和冲突。然后呢，暗示是说，你们如果想要处理好这些冲突，你们就不可以争吵，就是你懂吧？你跟这个人的三观，或者说他做的一些事情，可能是导致你想要跟他发生冲突的一个导火索。但是呢，请你不要去争吵，请你保持理性，不要带着太多的情绪去做这些事情。因为我们都知道嘛，冲动是魔鬼，就是我们三思而后行。然后对于单身的朋友来说，你们可能是特别在意感情中两个人的观点是不是很合，然后呢，只要有一点不合，就会马上眼里容不得沙子，马上就开始争执。这边也是提醒大家，就是求同存异在一些情况下真的是必要的。世界不是非黑即白的，有时候你们之间的冲突其实只是表象，你不能就是说看这一个表象就去认定他是一个怎么样的人。我觉得你可能会需要花一点心思，就是说去结合他的成长背景、原生家庭，还有他在职场里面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或者说他在学校里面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就是综合起来去重新认识这个人，才能去怎么说呢？全面的了解这个人。我觉得这一个方法其实是能放到生活中大部分的人身上的。当然啦，不是所有的人都值得你去做这么多，就是这一切的前提是在你觉得这个人值得你去付出的这个条件之下的。这个人如果根本就不值得你付出，他不懂感恩，不珍惜你，然后也不尊重你，那就拜拜，我觉得没有任何的意义，就不要浪费自己的时间。然后最后是钱币六的逆位，这边是特别是说你们中的一些人可能会习惯性的处于一种感情中的不平衡状态，不管是亲情还是友情还是爱情，还是只是在公司里面跟同事之间的关系，你们都时常会处于一种不平衡的状态。我觉得结合前面来看的话，很可能是有很多人会喜欢去占你的便宜，所以这边的话就是提醒你，不管是什么样的感情，这段感情中的公平和平衡其实都是必要的。你既要避免自己过度的索取或者说付出，也要避免别人对你的过度索取或者付出。就是别人对你过度付出，那相当于是你占了别人便宜嘛，那这在别人那里也是不好过的。所以呢，就是心理学上我们也常说，我们要追求就是一个关系的平衡，然后呢，这个关系平衡是感情稳定的一个关键点。通过平衡的给予、接受、处理冲突，还有就是去解决一些事端，才能让我们在感情中找到真正的稳定还有和谐。最后是世界的逆位，这张牌其实就是跟前面我的解释几乎是一模一样，就是你如果不能处理好你自己内心中的这些事情，就是不能达到一个内心的平衡，或者说不能先处理好自己身边的人际关系，那你的恋爱运就是会处于一个停滞或者说被压制的状态的。你只有先做好自己，才能去投入到一段感情之中，或者说才能遇到那个真正对的人，这一点非常重要。
所以综合起来的话，就是你们未来5个月内是有机会遇到一个对的人的，这是对于单身或者说空窗的朋友。但是这个时间它的变化可能会比较大，因为我前面说了，你必须先调整好你自己的状态。如果你没有调整好自己的状态，那你接下来5个月是比较难遇到这个对的人的，因为你的恋爱运会被你自己压制住。然后对于那些正在恋爱的人，我想说的就是，如果未来5个月内他都没有变得，怎么说呢？变得跟你更合拍吧，变得跟你各方面都更合，然后呢，你跟他相处变得更开心，那我觉得可能这个人不太值得你去继续付出那么多。我知道有些人可能会说沉没成本，但你沉默的越多，成本就越大。所以你不要去想这么多，你要更多的把注意力放在自己的身上，去问自己，这个人真的是你想要的那个人吗？或者说这个人真的能给你带来你想要的生活吗？是这样的一种状态。综上所述，我觉得关于最后一个问题，你们找到一个合适的人，并跟这个人共度余生的几率有多大呢？我觉得你们的几率大概是50%左右。我觉得宁缺毋滥这个词在你们身上好像就是特别的重要，所以我看到这个几率其实也没有很意外。不过你们可以在弹幕中告诉我，如果你们觉得非常的低，那你们就打1；如果你们觉得这个几率非常的低，那你们就打1；如果你们觉得这个几率已经很高了，超乎你们的意料了，那就打2；然后觉得这个几率跟你想象的差不多，那就打3。好的，就是这样，祝福大家，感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请大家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也给这个视频多点赞、多转发、收藏，我们下次再见。